关之道，为师者。大家好，我是你们的挚友小关，很高兴再次与大家见面。很多人都知道，晚上睡眠是人体最好的休息方式，人体的很多症状都会在充足的睡眠后得到缓解。良好的睡眠比世界上的任何药都灵，而现代社会一觉睡到自然醒已经是很多人可望而不可及的梦想了。通过观察可以发现，我们的身体在早晨醒来后会出现各种不适，比如打不起精神，不想吃东西，不想做任何事情，心情烦躁，头晕，头痛，恶心，咳嗽，流鼻涕，打喷嚏，流鼻血，反胃，腹痛，拉肚子，腰酸，腰痛，背痛，手指僵硬等等，这些都是身体内的虚寒所造成的。每天早晨刚醒其实是人体血压、血糖、体温最低的时候，这时人还没有进食，没有能量补充进来，所以是人一天中气血最亏的时候。这时身体还没有活动舒展开，所以也是一天中经脉最不疏通的时候。这种时候所表现出的现象都是身体最真实的面貌，比如早上起来腰酸，起床后活动活动就消失了，起床后头晕，慢慢过一会儿也会缓解，起床后头痛，活动开了，头痛就减轻了等等。正因为只是在刚起床后发生的，一般都会很快好转或者消失，很少有人在意，就算去问医生也都说不要紧，没有什么大问题。其实这是身体在给你发出警告了，直接告诉你身体的弱点在哪儿，你只要及时去注意，在一天的饮食和生活习惯上去进行纠正，这些小毛病就会很快消失。而如果你不知道身体发出的警告是什么意义，又没有及时的去改正，正所谓小洞不补大洞出苦，以后身体状况也会随之越来越差。今天小关就来和大家分享八个我们起床后最常见的不适症状以及对治的方法，希望大家能够通过今天的节目能有效地避免或缓解这些症状，使每一天的生活都能拥有一个健康的起点。第一，头晕。早晨一起床后就头晕，缓一会儿才好转，这种情况多半发生在久病的人和身体内遭遇隐患而不自知的人身上。这时有这种情况的朋友，最重要的就是及时疏通经络，补足气血，每天拍打通用部位和头面部一小时以上，配合卧位拉筋，晚上用温水泡脚，忌寒凉的食物，按这样进行调理后不久就会发现头晕的现象已经减轻或者消失。第二，头痛。只要是痛就与经络不通有直接关系，早晨起床后头痛的人多数是因为血液粘稠度高，这种人脸上的气色发紫发暗是体内寒湿过重造成的。调理的方法同样是每天拍打通用部位和头面部一小时以上，配合卧位拉筋，忌掉一切寒凉，并用多根艾条在腹部的中脘、足三里、内关、外关还有后背施灸，这样就能加速祛寒活血。还有一个改善头痛的好方法，只要头痛发作就拍打手背和脚背，这是因为手指上的经络全部都通向头部，受热刺激后就打通了经络，一通则不痛。第三，早晨起床后恶心。有的人每次刷牙都会恶心，有的人总觉得咽喉部有痰，咳又咳不出来，严重的还会吐酸水，这是明显的慢性咽炎表现，本质上是由于肾寒引起的肾气虚弱，以致血液上头的力量不足引起的。所以现在市面上卖的上百种治疗慢性咽炎的药物都不能彻底根治此病。患咽喉炎最多的是讲话多、嗓子过度的人，讲话多用中医来讲是泄气，这也是教师们很少有身体好的原因。特别是女教师，不但在学校里上课要讲特别多的话，回家后还要忙家务带孩子，再加上生孩子来月经造成的血亏，所以他们多数都是气血两亏明显，而且患慢性咽炎的非常多。调理的最好方法就是多拍打手臂内侧、外侧和颈部大椎，适当喝姜枣茶。第四，咳嗽。有的人早上醒来起床后都会咳嗽一阵，要吐一口或者一大堆痰，必须对气管进行一番大扫除。遇到这种情况，同样是要在饮食中忌掉寒凉，多喝姜枣茶，拍打手臂内侧和腋窝、脖子大椎还有前胸后背，配合颈部拉筋，经络疏通了，咳嗽自然会减轻，痰也就自然消失了。第五，打喷嚏、流鼻涕。有的人早上起床后总要打几个喷嚏，流一会儿清鼻涕，等吃过早饭活动开了，鼻涕就不流了，
这是过敏性鼻炎的症状，也是体内的虚与寒造成的。这种情况要注意多吃补血补肾的食物及忌掉寒冷的东西。拍打手臂内侧、大椎和头部，晚上用温水泡完脚时拍拍脸和鼻子周围，第二天起床后你就会觉得喷嚏少了，鼻涕也就不流了。长期坚持下去，过敏性鼻炎就会永远从你身体里消失。第六，腹痛。有的人早晨起来会腹痛，赶紧上了厕所后腹痛就消失了，这同样是脾胃虚寒造成的。饮食上仍是一定要忌一切寒冷的食物，适当喝姜枣茶，拍打足三里和腿正面的胃经、胃区等，配合卧位拉筋，这样能去除胃肠的寒气，滋养受损的清化道黏膜，改善胃肠的慢性炎症、慢性溃疡以及腹痛腹泻，效果非常好。胃反酸以及早晨吃过饭会吐的孩子也都是体内受寒造成，这时每天孩子喝姜枣茶，拍打足三里，多做几次，就不再反酸和呕吐了。第七，腰酸、腰痛、背痛。肾虚肾寒的人都会早上醒后躺在床上感到明显的腰酸背痛，而疲劳和腰肌劳损造成的腰部疾病多在傍晚或晚上加重，这样的人需要多做卧位拉筋，最好每天坚持一到两次，每次时间尽量长，并拍打腘窝，每次20分钟以上，坚持一段时间后，这些症状会逐渐消失。第八，手指僵硬。早晨醒来后手指头僵硬，活动不方便，那更是身体寒湿重的标志。身体虚弱，气血两亏，血液循环差，手指是处于肢体末端，身体出现淤堵时最容易有症状。这时我们可以拍打手背、手指，每次拍打1到3次，每次10分钟以上，力度最好大一些，拍打1-2周后就会逐渐改善。好了，以上这些就是小关为大家整理的早上起床后常出现的8种不适症状，不知道大家有几种呢？希望今天的节目能够帮助到大家。如果您对今天的内容有什么想说的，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最后，喜欢小关的朋友别忘记点击订阅哦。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